各位朋友，今天要来开箱目前最顶，甚至可以自动更换拖布模组的旗舰双人盘扫拖机器人。嗨，欢迎回来，我是驴子。你看，在这个基站里面 ，Mova 总共藏了3种不同颜色的拖布组。没错，在我面前的就是台湾首款旗舰扫拖机器人的新物种，来自 Mova 的旗舰新机 Mobius 60。那可以做到自主更换拖布的机器人，其实我们之前在美国的 CES 电子大展现场就已经跟大家分享过了，算是双人盘扫拖机器人的终极形态。而且非常刚好，这台还真的拿了2026的 CES 创新奖。那过去通常台湾代理对这种采用新技术的旗舰机种引进都很保守，所以我本来是不带期望的。结果没想到，最近在台湾市场非常积极的 Mova， 他们居然引进了目前双人盘机种的终极之选 Mobius 60。虽然说现在滚筒机器人当道，拖地真的有够强，比如说前阵子开箱过的 S70 Ultra Roller， 就是最近询问度很高的滚筒洗涤机器人。不过滚筒的问题就是，虽然拖地超强，但是依旧没办法全面覆盖使用需求。例如有大面积地毯的家庭，有很多只掉毛怪的宠物家庭等等，那双人盘机种的确会是更加适合。所以同整来说，我觉得接下来滚筒旗舰会慢慢成为主流，但双人盘旗舰短期内也不会消失。那既然不会消失 ，Mova 也就不客气了。Mobius 60的目标非常简单，就是挑战最顶双人盘的宝座。所以接下来我们也不废话，直接来看 Mobius 60的硬体到底堆了哪些好料。首先，作为 Mova 的双圆盘旗舰机种，吸尘模组绝对不能马虎，因为会买旗舰双人盘的大宗用户就2种。第一是有地毯需要超大吸力的家庭，第二是满地废毛的宠物家庭。不管是哪一种，吸尘模组都很重要。所以 Mobius 60也再次升级到3万帕的超大吸力，这点我们稍后实测见真章。那既然 Mova 想要挑战最顶双圆盘，那就不能只是加大吸力，所以他们也改良了 Mobius 60的吸尘模组，进一步加上了升降增压板的设计。所以当机器人遇到像是地毯或是木地板缝隙的时候，吸尘模组的增压板就会自动降下贴合地面，让机器人可以紧贴地板，形成一个半封闭的空间，强化缝隙的吸尘表现。那最重要的是 Mobius 60拥有非常完整的地毯清扫策略。首先，当机器人在建立地图的时候，就会自动记忆地毯的位置，所以在打扫一开始的时候，就会自动拆掉拖布放在家里，然后先去把地毯吸干净，做到完全干湿分离。然后你看 Mobius 60就会把边刷抬起来，避免去卷到长毛地毯，非常细节。那建议大家可以打开地毯自动增压，还有地毯精细清洁这2个选项，强化地毯的清扫表现。接着我们来聊聊拖地。Mobius 60虽然采用的是大家熟悉的双人盘拖地模组，每分钟可达到260转，并且拥有12N 的下压力道，可以更用力的把地板上的污渍给擦起来。但更重要的是，它并不是普通的双圆盘 ，Mova 也做了改良。我们看到拖布盘 ，Mova 加上了5度的浮动设计，我们上下摇它就能看到，拖布盘可以做到3mm 的上下浮动。那这样做的好处是，就算地板稍微有凹凸不平的地方，拖布依然可以根据地面的角度紧贴着地板拖地。而在贴边的表现上 ，Mobius 60同样采用 Mova 经典的双伸缩设计。第一个伸缩是遇到墙角的时候，系统就会自动伸出边刷贴墙清扫。那第二个伸缩就是车尾也继承了 Mova 经典的伸缩甩尾演算法。当机器人打扫柜子的时候，不只会伸出来紧贴边缘，还会自动扭屁股甩尾4公分，强化柜底清扫，算是 Mova 的经典操作了。对了 ，Mova 也强化了桌角跟泥角的贴边策略，打扫会更加流畅。那这些玩法的确也都是双圆盘才能做到的功能。那不仅如此，身为双圆盘旗舰，还有一个特异功能，就是 Mova 大幅强化了 Mobius 60的越障能力。Mova 在2颗主轮的旁边各加上了一组越障轮跟摆臂设计。当机器人侦测到门槛的时候，就会先用摆臂把车头顶起来，让前半部分上了台阶，接着360度旋转摆臂，让2侧的轮子分别越过，就像是跨栏一样。那根据官方数据，这套新的越障模组可以做到目前第一梯队的单层5公分，双层4.8公分加3.2公分，总共8公分的越障高度。我们稍后来测。
而在定位方案上 ，Mobius 60同样拥有升降式的 LDS 模组，最薄做到 8.95 公分，可以更好的穿梭在家具底部。不想要升降的话，你也可以在 App 当中关闭，并且在臂章硬体上 ，Mobius 60也是给好给满，包括前侧用上了成本更高的双线结构光，搭配上侧边的眼边感应器，做了更好的贴边。车头又有 AI 视觉辨识模组以及补光灯，在低光环境下，你看头灯也会自动打开 ，AI 可以辨识超过240种的障碍物，并且魔法的 App 功能依旧是非常完整的，包括视讯通话、宠物监控、实景照片。那有趣的是，这次在 App 上新增了 3D 动态效果，在首页就可以看到目前状态的示意动画，像是正在烘干、洗拖布、更换拖布等等。除了好看，不用点进去就可以看到工作状态。除此之外 ，Mobius 60也支援了目前最丰富的智慧清扫策略，比如说遇到大颗粒物的时候，机器人会自动加大吸力，然后小范围精细清扫，甚至抬起边刷避免弹飞颗粒物。那如果机器人辨识到一滩酱油的时候，就会自己把边刷抬起来，只用拖布随次方格拖地，然后马上回去清洗拖布，再回来继续扫，做到自动复洗复拖。那包括先前介绍过的窗帘清扫策略，或是有小孩、有毛小孩家庭非常实用的动态障碍物补漏功能。比如说在打扫的时候被狗狗挡住了 ，Mova 就会自动把没扫到的地方记下来，过一阵子再回去扫看看，尽量全面打扫。接着我们把机器人翻过来 ，Mobius 60同样采用经典的防缠绕边刷以及气旋防缠绕双主刷设计，右边是完全镂空的，在清扫的时候，头发就会随着气流自然脱落。最后 ，Mobius 60的基站同样是旗舰大全配中的大全配，除了拥有自动集成、自动补水，甚至有自动烘干集成盒以及烘干集成袋的功能，可以降低边扫边拖的水汽残留，减缓细菌滋生，最后抽掉。并且 Mova 新增了100度的高温浸泡洗，家里有宠物会脚臭，建议开启。在洗完之后 ，Mobius 60同样会自动启动热风烘干拖布。有趣的是，这次新增了快速烘干的设计，官方标示会比过往快上了70%，并且还加上了紫外线除菌模组，在烘干的时候进一步做到除菌。不过，我觉得大家现在最好奇的地方是，这个自动更换拖布模组到底可以干嘛呀？你看舱门上，现在总共有红色、黄色、蓝色3组拖布。那这3组不只是颜色不同这么简单哦，而是 Mova 重新设计了3款不同材料、不同布料，适合不同情境使用的3种拖布。首先，红色这款官方叫做锁温拖布，专门对付厨房、餐厅这种油污比较重的地方。那摸起来是3款里面最蓬松的，这些立体的毛圈就可以更容易的把地板的油污带走。那搭配上100度的高温浸泡煮洗，锁温拖布也可以在基站内清洗的时候让温度更加保湿。而黄色的这款则是木地板重要的云绒拖布，采用超细纤维的涤纶材料，摸上去的确是3款当中最细的，可以降低刮伤木地板的风险，并且用的是高吸水性的布料，可以减少水渍残留，湿度控制会更理想。最后，蓝色的这一款就是一般日常使用的万用款式，兼顾保水跟耐用2种基本特性。摸上去是3种当中最硬的布面，所以可以更容易的把地板干掉的脏污给擦起来，会是一般场景最泛用的选择。所以现在你看懂了，其实自动拖布更换系统就是想要做到2件事情：第一，用最适合的拖布去清理对应的场景；第二，透过更换拖布的设计，可以做到脏污断点。相较起以前一条拖到底，脏污到处沾到处跑，有了自动更换系统之后，玄关的灰尘不会伤到木地板，厨房跟餐厅的油污不会进到客厅。那不止如此，更有趣的是 ，Mova 这次还配备了可以自动添加2种清洁液的设计。你日常拖地的时候，系统就会自动添加一般清洁液，帮助带走地面脏污。那最酷的是第2个槽位，你可以添加木地板保养液，这样在拖木地板的时候，系统就会自动去添加去保养木地板。所以不单单是换上适合的拖布，连清洁剂都可以客制化对应。那如果是宠物家庭的话，也可以选择添加宠物专用的除臭清洁液，非常有趣。那我们也直接示范一次，比如说我厨房选择锁温拖布，客厅选择万用拖布。
那你看，机器人在出发打扫厨房的时候，就会自动装上红色的索恩拖布，而要扫客厅的时候，就会马上回家把红色的拖布洗干净，然后自动换成蓝色拖布，再去扫客厅，就是这么简单。那最有趣的是，刚才 App 的烘干动画，你们有看到吧？机器人结束任务的时候，不只会把底部装着的那组拖布烘干，上面的拖布收纳槽也有独立的烘干风道，所以上面2组，下面1组，总共3组的拖布都会烘干，不用担心臭掉。而在日常的维护性上，底盘没有拆卸设计，因为它会自动清洁，平常不用管它，算是旗舰的必备功能。但是坡道跟滤网可以拆下来，拿到水龙头冲一冲即可。最后，大家在意的保固跟售后上，Mobius 60同样是恒隆行代理的产品，并且也直接给了旗舰领域的2年保固。好，一口气看完魔法 Mobius 60的所有重点。不过在帮人的频道到底有多强，实测了才是最准。今天这一节目，我们直接把15项地狱测试全部请出来，测试全程录影，结果摆在眼前，优点缺点一个都不放过。对了，帮你扫地机器人社团已经正式突破5万位版友加入，不管你是要买、想买还是已经买，现在就直接扫 QR Code 加入台湾扫地机器人讨论区，或是直接看资讯栏或置顶留言就有连结咯。我们还是先从外观设计看起。Mobius 60的整体视觉在机身和基站上都用上了明显更有旗舰感的黑金配色。不过为了塞进自动更换拖布的设计，这次的基站体积明显比过往大上了不少。但是方正的机身加上正面用上了整块亮面黑色玻璃门板，侧边再用金色饰条点缀，旗舰质感是非常明确的。而在拖地上 ，Mobius 60总共有32档的水量调节。那手册还是一样哦，从最低档开始测，不够再往上加，这样比较不会有水痕。此外 ，Mobius 60有沿地板方向清洁的功能，木地板家庭推荐开启，可以降低缝隙摩擦的声音。再来 ，Mobius 60有语音助手功能，你可以透过黑魔法语音控制，指令在 App 内都有列出来。最后，我们来看 Mobius 60的家，我们把顶部的盖子掀起来，左边是污水箱。右边是清水箱，平常只要定期补充干净的水，然后把脏水倒掉就好。接着我们按下金色按钮，就可以打开前舱门。这3组拖布如果想要拿下来更换或是手洗都没问题，直接拿，它是磁吸固定的，并且也都帮你标好了颜色，不会放错。那这个升降电梯就是拖布更换模组本人。我们接着打开下面的黑色盖子，集成袋跟自动添加清洁液模组都在这里。好，硬体就先讲到这里，接下来我们就直接进入到我们再度更新的全新15关实测环节。第一关清洁力测试，我们准备了3种家里常见的打扫大魔王，分别是饼干屑、瓜子壳以及红豆各10克，总计30克的测试物，分别代表小脏污、床型垃圾以及圆形有重量的垃圾。可以观察机器人的清扫效果，并且观察边刷会不会把红豆喷飞。好，开始测试。你看，因为 Mobius 60有面对颗粒物的智慧清扫策略，所以当机器人侦测到地板上有颗粒物的时候，就会自动增强吸力，并且小范围加强扫地。而且它会自动把边刷抬起来，避免红豆喷飞。整套对应机制非常完整。好，测试完成，我们来最后称重。Mobius 60原本30克，实测回收达到 29.39 克，回收比例达到 97.9%， 达到旗舰机种该有的表现。第二关角落清洁测试，我们同样控制了10克的饼干碎屑，平均铺在墙角测试。提醒一下 ，App 记得开启仿生清扫倒角功能，让系统自动伸缩边刷。测试开始，你看。边刷会自动伸出来清洁墙角。好，测试结束。经过我们实测，原本10克的饼干碎屑回来的有 9.91 克，回收比例达到 99.1%， 几乎都回来了。对比一般伸缩机种，大概80%到85%的表现，魔法的伸缩边刷是真的有料。
第3关，我们来测清扫时间。我们同样把所有的测试结果做成表格，更加一目了然。经过我们实测，Mobius 60在开关灯下大约都在4分半左右完成清扫，达到高阶机种5分钟左右的速度标准。第4关，头发缠绕测试。这个测试我们直接测长发组，长度设定在7到80公分，并且用总量1克的发量铺满测试空间。好，测试开始。测试结束。从画面上可以看到 ，Mobius 60的防缠绕主刷的确没有缠绕问题，头发缠绕测试 OK。不过边刷就跟过往一样，多少还是会有一点缠绕，但不至于缠死，轻轻拨就下来了。第5关，障碍物测试。经过我们测试，如果你想要最好的避障效果，找频数建议开启少碰撞模式会更加稳定。但如果家里有宠物的话，记得开启加油宠物模式，这样机器人就会更谨慎的避开疑似宠物便便的物体。接下来直接开测，可以看到包括地板上的充电线、延长线、宠物便便全部过关，并且因为有视觉辨识码，所以 Mobius 60会透过镜头辨识这个东西的类别，例如线材、织物等等，来判断哪些东西可以贴边，哪些不行。像是充电线、宠物便便都有成功避开。那仙人掌造型的圆形柱状物，系统会判断成不会卡住的障碍物，它就会大胆的贴近清扫。第6关，接着我们关灯再测一次。喜欢看红外线画面的朋友，这个环节也可以一起来观察 Mobius 60的避障模组。从画面上可以看到 ，Mobius 60在关灯后，基本上结果与开灯完全一致，并且受益于补光灯的照明，视觉辨识在关灯下也可以继续运作，都有确实避开。不过还是要提醒大家，打扫前依旧建议把地板上比较大的垃圾收一收，把建立地图时的门打开，然后电线、杂物都收一收。目前我测过这么多机器人的结论是，无论多高阶，都还是没办法做到完全不收拾就打扫，所以该收的还是要收。第7关，拖地测试。正常来说，双人盘是测干掉的一小块污渍，但身为旗舰机种，我们直接来看看好友表现，大家说好不好？好，测试开始。我们用重物专用的红色拖布来测试。你看 ，Mobius 60侦测到湿污渍后，会把边刷抬起来，使用拖布进行10次方格清洁。而且惊喜的是 ，Mobius 60就算面对大片蚝油污渍，居然还真的可以哦。那我们研究了一下，这次最大的工程就是这个纳污能力更好的红色拖布。作为对比，如果我们换成蓝色拖布来拖，那还真的是没办法。所以这就是自动更换拖布的最大价值。不同的布料材质是真的有差，不是换好玩而已。不过这种极端场景还是测试为主，如果家里真的这么可怕，洗地机还是更好的选择。第8关，噪音测试。这边直接上表格。Mobius 60在纯扫模式下，总共有5档吸力，日常建议选择标准就很够用了。说过无数次，一般家庭吸力开到最大不会干净多少，但会很伤电池。第9关，续航。我们新版的机器人测试了统一标准，同样的空间连续清扫。Mobius 60可以完成20次的清扫。第10关，充电测试。从 15% 开始充电，大约耗时2小时54分完全充满。以最近旗舰机器人常规3小时左右的充满时间来说，速度也达标。那 Mobius 60也有断点续扫的功能，如果电力真的不够，它会回家赶快充到足够的电之后，再出来把剩下的地方扫完。第11关，拖布清洁测试。我们就直接魔王关就好。我们把整个拖布泡在酱油加酱油膏的污水中，这是 Before 原本干净的拖布，接着是 After 脏掉的拖布。接着我们让机器人用100度热水浸泡清洗。结果出炉，大家直接看图就很明确，拖布洗得很干净。第12关，基座集成测试。我们一样30克的混合杂物，加上塞满半满的狗毛，开始集成。来看结果。OK，
对了 ，Mobius 60同样有智慧集成系统，系统侦测到毛量过多的时候，就会自动压缩。第13关地毯 ，Mobius 60身为双圆盘旗舰，自然标配了拆卸拖布的功能，所以记得在 App 里面选择先扫地毯，并且打开拆卸拖布的选项，这样就能做到彻底干湿分离。并且你听，机器人会自动增加吸力，同时下降增压板，更彻底的清洁地毯脏污。随后第14关乐章测试，我们直接来测魔法标示的极限，单层5公分的门槛。你看 ，Mobius 60会先用摆臂把车头顶起来，让车头上了门槛，接着把摆臂往后倒，让其中一边的轮子先上来，接着另一边也顺利上来 ，OK 过关。接着来测 4.8 加3公分，将近8公分的双门槛，还真的蛮高的。那 Mobius 60也没问题，过关。不过如果家里的门槛比较高，我还是建议可以搭配机器人装的门槛辅助垫，乐章会比较轻松。最后的最后一关，乐章魔王关，我们来测 IKEA 躺椅。这边先看实测画面。哦，可以哦，没有卡住，过关。好，竖向测试结束。整体来说 ，Mova Mobius 60就是目前你能找到规格最齐全的双圆盘扫拖机种之一。除了拥有台湾首款自动更换拖布系统，可以针对不同场景自动更换拖布，添加对应洗剂之外，各种旗舰功能也是应有尽有，像是吸力增强、边刷抬升、改良的增压板、拖布贴边、拖布甩尾，甚至是最高8公分的连续乐章，以及大满配的升降定位系统 ，Mobius 60全都有。基站部分自然也是豪华礼遇了，除了旗舰标配的自动集成、自动补水、自动添加清洁液之外，Mova也针对抑制细菌跟减缓臭味做了一系列升级，像是自动烘干集成袋、烘干集成盒、基站紫外线、100度高温浸泡洗，这次都给了。那我们之前也说过，机器人的战场会慢慢从硬体堆叠变成软体导向，这也是目前 Mova 很拿手的项目，像是面对颗粒物、面对污渍，自动给出不同的打扫策略。或是更进阶的动态障碍物补漏、自动复洗敷拖、门帘清扫等等都有。总之，如果滚筒是2026最顶的拖地方案，那 Mobius 60的目标也非常简单，就是目前最泛用、最能适应多场景的双圆盘旗舰。最后的最后 ，Mobius 60的尺寸我也直接帮大家量好，打出来在这里，我都有帮大家多抓1公分左右的公差。另外，要记得预留 Mobius 60超出基站的部分，要做柜子的直接参考就可以。最后说回选购建议，究竟要选滚筒还是双圆盘机种，基本上开头就已经讲得很清楚了。在意拖地的朋友，滚筒就是目前最稳最干净的方案。但如果你家里的地形复杂或是多宠物家庭，那双圆盘机种还是一个更加泛用的选择。好，节目也来到了尾声，又是一则超商扫地机器人评测，希望大家还看得开心。本期节目就先到这里，这集我们尽可能在有限的时间中实测最多内容。如果还有任何问题，都欢迎底下留言一起讨论。也记得加入帮你的扫地机器人社团，有任何选购上的问题，想要知道问题，都欢迎在上面一起讨论啦。我是驴子，那我们就下次再见啦。如果喜欢本期的节目，不要忘记订阅邦尼，并且打开小铃铛，及时收到我们最新的评测通知。当然，你也可以在 Facebook 邦尼 AI 小助理、Instagram 以及 Line@ 找到我们。如果还有其他问题，别忘了底下留言。那我们就下期影片再见喽。